朝鲜兵重创撤出库尔斯克战场，乌军重装旅出兵马赫诺夫卡，再次占领3个俄军阵地。乌克兰向战场投入全新无人战车，乌克兰空军出动多架米格29，摧毁奥斯基尔河左岸俄军桥头堡。乌军炸弹奇袭铁路桥，捣毁俄军补给线。乌军第5独立突击旅6分钟歼灭俄军12人小分队。乌军第110机械化旅炮轰大诺沃希尔卡，围困俄军。特朗普公开表示要用乌克兰稀土资源换取美国军事援助。精彩资讯即将开始。2月4日，韩国情报部门证实了近期的报道，称朝鲜部队自今年1月中旬起再没有在库尔斯克战场参与战斗，很可能因伤亡众多，已被迫从前线战场撤离。乌克兰特种作战部队发言人金德拉坚科和乌克兰总统顾问米哈伊洛·波多利亚克也于近期发表了类似言论，称有3周没有看到朝鲜士兵，或是一些朝鲜部队在遭受重大损失后已从前线撤离。不过，前线没有朝鲜士兵的说法遭到了乌克兰军事情报负责人布达诺夫的否认。2月4日，布达诺夫在接受战区采访时表示，如今仍有大约8000名朝鲜士兵在库尔斯克州与乌军作战，但他也指出，朝鲜部队确实遭受了重创，作战部队数量已大幅减少。据乌克兰和北约情报显示，自去年11月，大约有 1.2 万名朝鲜士兵被派往库尔斯克参加俄乌战争，但经过数月战斗，今年1月13日，朝鲜士兵伤亡据推算已超过3000人。泽连斯基更是于上周在瑞士达沃斯发表演说时说，朝鲜士兵已有1/3阵亡，库尔斯克的6万俄军和 1.2 万朝鲜士兵不足以将乌军赶出去。朝鲜士兵的高伤亡率离不开其缺乏现代战争经验和用有限数量的设备进行的人海战术。用布达诺夫的说法，就是朝鲜士兵几乎不使用任何战车便发动攻击。也因此，在如今的库尔斯克前线，乌军开始了新一轮的反击行动。综合乌总参谋部和战争研究所的报道，2月4日，乌军对新伊瓦诺夫卡附近的一个未指明的俄军指挥部进行了精准打击，很可能造成数十名俄军和朝鲜军官的伤亡。在马赫诺夫卡方向，乌军第17重型化机械旅更是趁夜色灵活地用雪地绕过俄军雷区，对俄军阵地发起攻势。在打掉俄军2辆坦克和3辆步兵战车后，成功占领了3个新阵地，并重新控制附近定居点。一名隶属克里姆林宫的俄军博主也证实称，由于天气恶劣、道路泥泞以及乌军无人机造成的重大损失，俄军已暂时停止了对马赫诺夫卡的夺取战斗。该博主预计称，只有等地面再次结冰或完全干枯后，俄军才会再次展开对该定居点的争夺。此外，乌军在尼古拉耶沃、达里诺、斯维尔德里科沃以及库里洛夫卡附近积极展开反击，在完全控制前线村庄的同时，再次略微扩大了控制权。哈尔科夫方向，乌军继续肃清俄军的残余阵地，并在蒂普奇附近进行反击。俄军则在沃夫昌斯克东北 2.7 公里处全力建设防御工事，并利用无人机、远程火炮、滑翔炸弹对乌军阵地进行持续攻击。不过，有消息称，乌军已向战场投入了全新的无人战车，其不仅有着9公里每小时的速度，更是能在80秒内完成部署，快速地进行远程打击，并具备防电子战的能力，这使俄军空中力量大打折扣。如今，该方向的俄军只能依靠沃夫恰河进行防守作战。库皮扬斯克方向，据战役地图显示，俄军第69摩托化步枪师已在扎帕德涅中部活动。通俄州长维塔利·坎切夫2月4日发言称，俄军若是拿下该定居点，下一步便能向库皮扬斯克和大布尔卢克推进。乌军则于近期出动了多架米格29战机，对俄军在奥斯基尔河建立的桥头堡展开了猛烈轰炸。报道称，经过多轮轰炸，俄军这个面积约 6.2 平方公里的桥头堡已逐渐崩溃。目前，乌军重装部队正发起攻击，已收复了约2/3的地区。预计未来几天内，该俄军桥头堡将被完全清除。在南部利曼方向，俄军正定期对克洛迪亚西村的乌军进行侦察任务，乌军则在托尔斯克村进行反击。一名作战的乌军旅报告说，俄军第144摩托化步枪师等部队在该方向损失了大量装甲车，且越来越依赖民用车辆。顿涅茨克州西维尔斯克方向，乌军发动突袭，摧毁了俄军一条补给线路。据现场画面显示，乌军先潜入到当地的一座铁路桥附近，在桥梁下面埋设了高爆炸弹，紧接着出动无人机发起空中打击，最终在无人机命中铁路桥和引爆桥梁下炸弹的作用下，
导致该铁路多处被炸断，破坏严重，不仅给俄军后勤运输造成了一定的影响，也缓解了前线乌军压力。托列茨克和恰索菲亚尔方向，俄乌双方开启了残酷的城市争夺战，均死伤惨重。如今，乌军在托列茨克凭借重装部队成功压制住了俄军攻势，但在恰索菲亚尔却略显不足，只能节节抵抗俄军。红军村方向，乌军第5独立突击旅发布战报称，该旅在持续阻击俄军攻势的同时，仅用6分钟就歼灭了俄军一支突击分队。据统计，此役共打死打伤进攻俄军步兵12人，摧毁 BMP-4 步兵战车1辆。在流出的视频中，俄军这辆 BMP-4 战车在持续开火中推进，但在卸下俄军步兵时，遭到了乌军无人机群围剿，最终这支俄军小分队在乌军无人机群猎杀下无一幸免。同时，乌军第5独立突击旅还使用海马斯导弹摧毁了俄军一个前沿阵地。俄军方面则继续贯彻使乌军物流复杂化目标，继续向红军村西南部科特林、乌达奇涅以及东部的别列兹夫卡附近的 T0504 公路推进，从而切断乌军通往红军村的铁路和关键补给道路。截至目前，俄军已建立起对 T0406 公路的实际控制，下一目标火力军预计是150公路，毕竟这2条公路之间的距离大约只有4公里而已。幸运的是，据作战的乌军旅发言人称，俄军整体进攻节奏已有所放缓，且已很少在该方向进行坦克装甲突袭，每天更多的是使用摩托车、越野车等快速机动车辆运输士兵，进行10至20次的小规模步兵突袭。霍拉霍沃方向城区战斗已基本结束，乌军目前凭借提前修建的防御工事和布置的密集雷场，将俄军第110机步旅和150摩步师阻挡在达赫内村，同时将俄军第114旅阻挡在安德烈夫卡村。而且由于伤亡过大，俄军也暂停了对安德烈夫卡村的进攻。但不可否认，该方向局势已变得十分紧张，估计俄军很快就会以重装部队冲锋等形式迫使乌军从达赫内撤离，以拉平战线。在大诺沃希尔卡方向，俄军虽然在该战场集结了俄军第5集团军第187摩步师、第36集团军第37摩步旅、第5坦克旅、第40海步旅等作战单位，但受地理环境制约，俄军的攻势也基本停滞下来。大诺沃希尔卡小镇河道纵横，沼泽密布，莫克里亚蒂、卡什拉加奇以及沙伊坦卡3条河流将其一分为3，最窄处的河流都有40米宽。俄军因缺乏渡河设备，重装武器难以运动，一时间进退两难。乌军第110机械化旅瞅准时机，其在渡过莫克里亚利河后，立刻部署炮兵部队，对诺维伊科马尔、大诺沃希尔卡以及弗雷米夫卡等地区俄军进行了不间断炮击，导致俄军损失不断加大。乌军2月4日报告称，至少摧毁了俄军2辆坦克和2辆装甲运兵车。整体而言，俄乌双方目前处于缠斗阶段，战场上各有进退。乌军收复了库尔斯克、库皮扬斯克和红军村方向的多个阵地，俄军则在恰索菲亚尔、库拉霍夫有所进展。战争研究所指出，俄军进攻步伐已经放缓，但俄军损失仍然很高。据乌克兰公布俄军损失数据，2月4日，俄军新增损失1270人。而整个1月，俄军总伤亡48240人，成为自2022年2月以来伤亡人数第2多的月份。战争研究所计算称，俄军每夺得1平方公里乌克兰领土就大约96人伤亡。而且由于损失超过招募，目前俄军仅能依靠2022年的动员部队和合同战士维持进攻。接下来看看国际消息。先问一个问题，大家知道乌克兰的矿产资源有多少吗？据富比士乌克兰2023年4月估计，乌克兰的矿藏储量达1110亿吨，价值14.8万亿美元，其中多为煤矿和铁矿，其中有70%以上的矿产资源位于顿涅茨克、第聂伯罗、彼得罗夫斯克以及卢甘斯克地区。只是这大部分地区已被俄军入侵占领，于是泽连斯基就想出了一招阳谋，即在2024年提出的乌克兰胜利计划中提出与美国合作开发矿产资源。而美国想要获得这些宝贵的矿产资源，就必须帮助乌克兰彻底收复这3大地区，也就是向乌军提供足够的武器弹药援助。对此，特朗普很明显心动了。据法新社报道，特朗普2月3日公开表示，准备用乌克兰的稀土资源换取美国的军事援助。对美国而言，用资源换援助是交易，符合美国需求，也符合特朗普的一贯做法。对乌克兰而言，自然资源只有开发才能获得收益，乌克兰选择与谁联合开发，卖给谁是乌克兰的自由。而乌军的装备、补给、士兵工资、伤员治疗、抚恤金等都需要资金，与其让俄罗斯夺去，不如乌克兰选择合作伙伴开发，而且选择美国这个强大伙伴，在增进关系的同时还能得到援助，何乐而不为？只是具体实施起来还有许多细节和程序要处理，
但不可否认，这15万亿美元的矿产资源，如果真能利用起来换取援助，乌军的补给就再也不是问题。接下来，特朗普将如何推动用稀土换武器的计划，霍立军将持续观察。另一方面，更多的欧洲国家增加了国防开支，在承担防务责任的同时，增加对乌克兰的支持。如法国总统马克龙于近期宣布，将国防预算增加了1倍，达到1100亿美元，同时继续呼吁增加招募年轻志愿者加入法国部队。英国首相斯塔默更是前往了北约总部布鲁塞尔，呼吁欧洲承担更多的防御责任。他强调将推动和欧盟的关系重建，并和27个成员国的领导人共进晚餐，讨论增加对乌克兰的军援。据 RBC 新闻报道，2月3日，乌克兰安全局在罗布诺市抓获了2名企图对当地警察局大楼实施炸弹袭击的俄罗斯特工，并从他们身上搜出了不少简易爆炸设备。报道称，接下来这2名俄罗斯特工将面临严格的审讯，并且最高可判处12年的监禁。与此同时，乌克兰特工也在俄罗斯发动了突袭，并深入了莫斯科地区。同样是在2月3日这一天，俄首都莫斯科的红番区就突发爆炸。随后传出俄军阿尔巴特营创始人萨尔基相遇袭身亡的消息。从现场流出的视频看，萨尔基相是在住宅区被清除的，当时他正和其几名警卫一起穿过公寓楼，紧接着爆炸装置被启动，随着一声巨响，萨尔基相和其他至少5人都被炸伤，被紧急送往了医院治疗，但很快不治而亡。截至目前，俄方则尚未回应此事，相关消息有待进一步确认。至于事件原因，虽然还在调查中，但从操作手法看，大概率是布达诺夫的情报总局策划的。而且据已有信息显示，萨尔基相全名为阿尔缅纳加佩托维奇·萨尔基相，除了在俄军中担任职务外，还是所谓顿涅茨克共和国的拳击联合会主席。因此，萨尔基相与其他乌东叛徒一样被清除，自然也不奇怪。乌克兰此举有效威慑了乌东的叛徒官员们。据《莫斯科时报》报道，俄罗斯联邦委员会提出一项倡议，将限制或完全禁止从其他国家进口水果。俄罗斯第一副总理丹尼斯·曼图罗夫已决定将这项倡议纳入到今年的工作计划草案，并计划在第2季度进行审议。目前，俄罗斯国内销售的水果有超过70%都源于国外进口，而且根据品类的不同，该数值可能会更高。例如，在梨、油桃、葡萄等水果上，占比甚至超过了90%。这是因为在价格方面，进口水果要比俄本土的更便宜。据俄罗斯统计局数据，本土制造的浆果在市场中的份额仅不到10%，大部分的原材料水果都需要从摩洛哥、土耳其、埃及、秘鲁、黎巴嫩和以色列进口。其中在春季和夏季还需要向塞尔维亚、摩尔多瓦、阿塞拜疆采购苹果和梨，向土耳其和乌兹别克斯坦采购核果。但是去年11月，卢布开始暴跌，致使大多数水果供应商逐渐取消了向俄罗斯的供应合同。虽然也有小部分供应商仍在向俄罗斯供货，但也开始抬高价格以维持盈利。这也就意味着，如果俄罗斯不愿高价采购，那就只能在本土自产水果了。但俄罗斯的土地环境以及气候条件并不允许俄罗斯种植。目前尚不清楚，上述禁止进口水果的倡议一旦通过，俄罗斯民众究竟会作何反应，后续仍有待观察。援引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报道，俄罗斯最新升级的伊斯坎德尔1000型导弹将部署至乌俄战场。根据俄罗斯方面的信息，在外观方面，伊斯坎德尔1000型导弹与前代型号相似，长7.3米，直径0.92米，发射重量约3.8吨。但是在性能方面进行了全方位升级，例如射程从此前的400公里提升至1000公里，最高飞行速度从6马赫提升至8马赫甚至9马赫，几乎与匕首导弹相当。同时，其还具备机动变轨能力，可在飞行过程中实施高机动规避动作。在进入大气层的终端阶段，速度可保持在每秒1600米至1900米；进入对流层后，降至每秒1400米至1600米。此外，其还可携带多种类型的弹头，包括高爆破片弹头，适用于攻击军事设施、发射器和弹药库；穿透弹头专门针对掩体、地下设施等坚固目标；集束弹头可攻击大面积部队和基础设施；空爆燃烧弹能对大范围的软目标产生巨大杀伤力。除上述传统弹头外，还可携带10千吨至50千吨的核弹头，射程也可提升至1300公里。这就意味着该导弹不仅是战术导弹，也具备核打击能力。
需要注意的是，该导弹还采用了准弹道飞行轨迹，最高飞行高度可达120公里至130公里。而目前北约部署在波兰的 SM-6 防空导弹拦截高度约为35公里。至于美国的 SM-3 防空导弹以及萨德系统，主要依靠红外线制导，在95公里至120公里以上的高空环境下，拦截效果则会大幅降低。另一方面，俄罗斯还在将部分苏联时期服役的军备进行现代化升级，例如基洛夫级核动力巡洋舰。据战区报道，苏联曾于1980年代计划建造4艘基洛夫级巡洋舰，该级舰排水量约2.8万吨，可携带500枚各式导弹，包括防空导弹、对地导弹、反舰导弹、反潜武器等。但在苏联解体后，俄罗斯陷入经济困境，再加上技术问题等因素影响，俄罗斯的核动力舰队计划夭折，无法形成实际战力。2艘同级舰被迫退役拆解，剩余2艘则正在进行现代化升级作业。其中，基洛夫级巡洋舰的3号舰及纳西莫夫海军上将号，该舰上的2座核反应堆已开始运作，第1座的运作时间为去年底，第2座则于本月2日开始运作。按照俄罗斯计划，今年夏天将对该舰进行海测，待其未来彻底完成升级后，预计将搭载更先进的各式导弹。不过，就目前而言，该舰的现代化工作能否正常按时进行，尚还无法确定。这是因为该舰曾于2014年就启动了现代化改装计划，原定于2018年就能完工，但7成被数度推迟。因此，对于俄罗斯此番所言的海狮计划究竟能不能如期举行，总的来说还有待观察。据自由时报报道，美国海军先前透露，去年一架 MH-60R 直升机以非传统武器击落了一架胡塞武装无人机。当时外界猜测，美国海军所说的非传统武器大概率是9头蛇火箭弹，其为马克4航空火箭弹的改良型。装上寻标器后，可使原本没有制导功能的航空火箭弹升级为精准打击武器。美国空军近日亦指出，一架部署在中东的 F-16战机去年首度已装有 APKWS-2 导引套件的火箭弹成功击落了无人机。不过，美国军方对于该记录发生的时间、地点以及使用的武器数量均保持机密，但强调这是空军在空对空作战中首度以该武器创下击落无人机的战果。APKWS-2 导引套件由 BAE 系统公司研发，是以无制导的9头蛇火箭弹为主体，并与 WGU-59B 导引段、M282 多用途弹头结合而成的精准打击武器。不仅可搭载于美军的 AH-64E、MH-60S 等直升机上，还可挂载至 F-16、A-10、AV-8B 等战机上，用以打击无人机等固定和移动中的轻装甲目标。最关键的是，美军此前面对无人机威胁时，主要以 AIM-9X 响尾蛇导弹进行反制，但该导弹在成本方面较高，而 APKWS 制导火箭弹的成本较低，因此预计该火箭弹将会成为美军后续打击无人机的优先武器。据莫斯科时报报道，尽管乌俄战争仍在不断拉扯，但俄罗斯整体已尽显颓势。例如，在乌俄战场之外的中东，尽管俄罗斯仍不想放弃叙利亚的塔尔图斯和赫梅米姆基地，并曾于1月28日派遣高级官员，如俄外交部副部长哈伊尔·博格丹诺夫亲自前往叙利亚与之进行协商，但并未取得有效进展。需要注意的是，在俄罗斯此番试图维持赫梅米姆和塔尔图斯的基地未果后，很快就传来一则消息，称土耳其可能会在叙利亚扩大军事部署。尽管土耳其政府进行了否认，但截至目前，土耳其总统埃尔多安确实正在与叙利亚过渡政府总统艾哈迈德沙拉讨论一项防务协议。根据该协议，土耳其将在南部邻国部署军事基地，至于这个南部邻国究竟是谁，双方则都没有明说。另据土耳其报报道，土耳其会在该基地部署多达50架 F-16战机。此外，土耳其还将为叙利亚训练一支新军队，以及在更多领域开展合作。又或是在经济方面，以印度和土耳其为例，这2个国家已大幅降低了对俄罗斯煤炭的购买量。其中，印度方面与上一年相比下降了37%，而土耳其方面则下降了39%。下降的主要原因，一方面是因为亚速黑海盆地港口的煤炭转运物流困难，另一方面则是因为欧美国家对俄罗斯的制裁。当然，还有更多国家也在各行各业中正选择逐步远离俄罗斯。好了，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认为遭受重创的朝鲜部队是否会在后方接受完培训再上战场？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我是火力军，下期再见。